明天考试重点就在那本书里，有本事自己去看。你们两个一个没想到我们去送哪的提示，车门锁开，想要从此过留下密码来。难道是这边老师的师傅严厉老师，密码？难道是那句话？果然是。啊！有幻觉！VIP 专属观看书籍，请出示您的身份。还好我在图书馆里办了年费。尊贵的年费会员你好，快，我要看小贝老师留下的线索。明天要看。你所观看的内容是超前点播，属于付费内容，你可以免费观看前几个字。什么鬼？看什么？给他！明天要看的这本书全是你。